上从山上的下蛋筐那里把这只抱窝母鸡带到月子中心了，没想到它一下来就跟这一只小黄鸡打架，哇，抢窝呢，哇，它又上去了，这只小黄鸡太厉害了，很护窝，其实旁边还有空的窝，这边一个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，最右边的话就是孵鹅蛋的小黑鸡，他们俩还想打呢。这只母鸡是刚刚抱下来的，一下来就撩事斗非，小黄鸡还在警戒着，一来就想抢小黄鸡的窝。我怎么感觉他还想打的，跃跃欲试，哇哇，这一场战争是难免的，就看他们谁能打赢了，因为大家同在一个月子中心，始终是要打一架分出胜负的。新下来的这一只也太霸道了吧，哇，小黄鸡威武，又把它赶跑了。小黄鸡是孵蛋比它久，已经孵了有十来天了。下面的这一只是大概孵了一个星期左右吧。哇哇哇哇！别打了。输了，跑下来打架，看他们谁赢吧。现在不能阻止他，阻止他的话，我出去了，他们还是一样要打的。两只孵蛋鸡打起架来，比公鸡打架还狠呢，一言不合就啄别人的鸡冠。小黄鸡的下巴好像被它啄到了，小黄鸡体型没有优势，新下来的这一只比较大，块头大，分出胜负了，小黄鸡应该是打不过它了，没办法，天生的劣势，体型上比较小。也有可能是孵蛋孵太久了，所以已经没有什么体力了，变瘦了太多。还打呢？认输吧，鸡鸡。他应该是认输了，垂死挣扎，他不动了。